你不觉得会跑步的女生超酷的吗？难怪我同学说能跑完全马的很厉害。当然咯。那妈妈，你一定有跑过全马咯。当然咯。如果骄傲没被现实大海冷冷拍下，又怎会懂得要多努力才走得到远方？如果梦想不曾坠落悬崖，千钧一发，又怎会晓得执着的人拥有隐形翅膀？装在心上，会开出勇敢的花，可以在疲惫的时光闭上眼睛，闻到一种芬芳，就像好好睡了一夜直到天亮，又能边走着边哼着歌，又轻快的步伐。最初。